洪先生，请问你会鼻塞吗？会。会。那多久了？多久？就是从以前就会。哦，小时候就开始了吗？对。好，那我想请问你睡觉好不好睡？算蛮好睡的。蛮好睡。那枕边人有没有反映说很吵？有啊，说会打呼，然后会说梦话这样子。说梦话。那你睡觉会惊醒吗？不会惊醒。不会。好，那我现在先请你用力的吸一口气。好，没有很明显的，我觉得没有很塞。再一次。有，你用力的话，那个鼻翼就有下陷，代表气流有达到你的鼻翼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新的产品鼻部气流倍增器，它很轻，对，它这一组只有0.5公克。好，那请你放到你的鼻腔。会不会痛？还好。好，会痛跟我讲。好，吸一口气看看。我觉得太大了，还要压小一点。没关系，我们就先测，我等一下再帮你调。好，你再吸看看，感觉怎么样？没有刚刚那个声音。对，它空气量呢？可以比较饱，就是胸腔是可以吸到比较饱的感觉。哦，是。以前有没有这一种感觉？没有。没有。就可能有时候是鼻塞，然后可能鼻子清完，那当下可能会有呼吸很顺畅，然后可能一段时间之后又会可能让鼻塞那口就要，然后可能是鼻子跟鼻塞，然后就会用卫生纸去清理鼻子。是。好，你装这个会不会不舒服？其实不会，就是顶多你会感觉有东西撑着。好。我是觉得好像有一点撑太大了一点。是吗？对，我待会帮你调整一下。你装起来，其实如果你再调小一点呢，它会更看不出来。你现在是鼻子有撑的感觉。对。对，但是是一点点而已。我待会教你怎么把它调小。OK。好，谢谢你啊。好。对，等一下，你觉得它多了几成的呼吸量？从0到10。0到10吗？最高是10这样。对。大概有8吧。那很多那对你应该是有帮助的。有帮助。好。这么轻松的可以吸到空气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就会呼吸比较顺畅，因为之前可能会就像刚刚有提到说可能会喘，就可能就是我呼吸量不够，或者换气的时候我要花很大力气去换，所以就真的会让自己就是感觉比较喘的感觉。现在就是有点呼吸是来去自如的感觉。对，没有阻碍。对，没有阻碍。谢谢你啊。谢谢。